大头大头，下雨不愁，人家有伞，我有大头。快看呀，我大头要拼我们的全家福拼图喽，等爸爸妈妈下班，我要给他们一个惊喜。哇，大头的拼图好漂亮呀，我要拿走一片回家玩。哎呀，不好，有一个葫芦娃拿走了我的拼图，这我还怎么拼呀？不行，我要去找一下。爷爷，你快看，你家葫芦娃拿走了我的一块拼图，赶快让他还给我吧。大头，你先别着急，我现在就来帮你问一下，你们三个都给我出来。快说，是谁拿了大头的拼图？大头，我没有拿你的拼图。大头，我也没有拿你的拼图。大头，我更没有拿你的拼图。爷爷，你快看呀，他们都不承认，这可是我要送给爸爸妈妈的惊喜，这下可怎么办？真是气死我了，这到底是谁拿的呢？刚才肯定有人看见了，他们都会来告诉我的，到时候看我怎么惩罚他。